这裙子好漂亮，不过呢，这上围窄了一点，腰这里就大了一点，要改改。什么太窄太大？改什么？你是说我身材差，没有你好是吗？不是，我不是这个意思。抱歉，如果他穿这件婚纱拍照，我和文先生的照片不要，一张都不要。唉，你做女儿这么不孝啊！你在这干嘛？我来讨公道。树欲静而风不止，子欲养而亲不在，有没有听过？你做女儿，你结婚不请自己爸做主婚人，帖子不写他名，照片不给他看，婚礼不让他去，孝心本来屁呀！关你什么事？我来做你应该做而没做的事。你做女儿不陪自己爸爸，不理他没关系。现在你爸找到伴，找到真爱，你就不同意了。你想他孤独终老啊？你真这么自私啊？请问你是哪位？你做这些就是想激怒我。我为什么激怒你？因为我赶你出傲心，你一直都想报仇。不是，他是真的好心帮我的，他觉得你不孝。那你做的事值不值得我孝顺你？对不起啊，猫姐，我不知道有这么多事，我不穿这件婚纱了。你站住！你是长辈，不用让他。不是，我不拍了，我们走吧。你别走，喜欢拍就拍，这个婚纱照套餐很便宜，我给得起。你真的给得起？他还你钱了吗？你这么有空来拍照，不用卖茶卖啤酒赚钱吗？那120万你还了多少？我这个月赚了5、6千了。5000还是6000？还了吗？还是口头说说就当还了？别说钱了，我跟他不说钱还能说什么？难道我跟他真是一家人？那你跟我是一家人了吧？啊，你是不是真的想结婚，不叫我去啊？是。我现在就跟你说清楚，如果你跟他是一家人，跟我就不是一家人。好。从这一刻开始，我不会再叫你爸。我都习惯了，反正从小到大他没叫过我。从你扔下我那天开始，我已经当自己没爸爸了。小姐，婚纱选好了就这件啊！我反正没有女儿了，不怕撞群了。这么小的事干嘛要搞成这样？大为叔这么生气，你不让步收不了场啊！为什么要我让步？你现在跟谁结婚啊？你站哪边？我当然站你这边了，但他始终是你爸爸，对吧？你们男人个个都这样，喜欢内地女人温柔会撒娇，说几句好听的就晕了头。你说哪儿去了？铁人全都看到了。看到什么？看到你跟甜蜜一起。你昨天不是出去工作，是跟甜蜜在一起，对吗？他昨天是把 potential client 的名单给我。他这么帮忙，你们关系很近吧？你想问题能不能别钻牛角？那你连工作都没有了，现在还会帮你？还是整件事根本没骚扰2个字？你心情差我可以理解，但别越说越过分。你也是。我现在再问你，除了那一次，你有没有见过他？那我清楚的再说一次，我跟甜蜜没什么。如果你还是不相信的话，我没办法。喂，我不太懂你的意思。我的意思是呢，不知道文先生您跟林小姐是不是有了决定？什么决定啊？昨晚林小姐打给我，说如果要 cancel 那个 booking 的话呢，需要什么手续？然后我就说今天会回复她，但一直都找不到她。不好意思，应该是搞错了，你继续办吧。OK， 那就一切照旧了，谢谢文先生。谢谢。你能不能别像跟屁虫一样跟着我？好啊，也就是说，我也不需要告诉你昨天莫莉去哪儿了。
在婚纱店外面，你们吵完架以后，我很担心猫莉，所以一直跟着她，看见她看着墙上的字，看了很久。然后，她把那个戒指扔掉了。手见吧，通知你。OK， 拜拜 ，Thank you。猫姐，猫姐，猫莉，你这几天去哪儿了？怎么找都找不到你啊！去美国处理点事。你不在这几天呢，高等没有回来过。不过高等哥交代了很多事让我们做。是啊，他还说要把事情搞大，到时候呢就很多记者来，素材够他们写了。还想搞大？随便他，让他自己搞个够。结婚啊，一个人怎么搞啊？Cherry 他们已经到头了，难道连你和高等哥？Cherry 的事我知道，他告诉我了，让他静一下。那你们呢？你们也让我静一下 ，OK？ 真的不说不行了。他整天低着头，泪汪汪的来 office 吓走我们的客人啊！一到 lunch hour 呢，他就站在门。猫姐，你要不要吃一点？不好意思，我白天去饼店，晚上去大排档卖啤酒，没什么空档，所以只能在吃饭的时候过来找你。有话快说。你看，大部分学校都用普通话教学的，有些学校还会举办普通话的朗诵比赛，所以我教普通话也能赚到一点钱。你打2份工，还有时间给人补课？有，我早上去饼店之前就可以补下午上学的小朋友啊，晚上去大排档之前就补放了学的小朋友。如果大排档放假呢，还可以2份都补。你这么拼命，扛得住吗？我身体好着呢，我从小到大都不怎么生病的。我还真没见过你生病。你家里人身体好不好？家族有没有遗传病？我整个家族都没什么病，你放心吧，我很能扛。等我把钱还清了，我就会离开小薇。我不想影响你们父女的感情。OK， 如果你不想再熬得这么辛苦，又能一次把钱还清，还有个办法。你可以先不收，再考虑一下。我又不急着用钱，你不用赶着还钱给我的啊。不是，我家里人也不好意思借这么久，而且我老家的农地被人收了，也有几十万了。那也不用一次把钱还清啊，你留一点给你老家太婆养老也好啊。哎，你最近也要花钱吗？难道女儿结婚你一点表示都没有吗？他都没请我，怎么表示啊？去了还不是只会被人赶？我想猫姐也是一时闹情绪，她只是不喜欢我跟你在一起吗？我避开她，你们不就能和解了吗？那可委屈你了。我知道你对我好就够了。小白，你真好。别这样了，傻瓜。这个学历高，只有5尺7，他矮。尤先生够高了，还是商业奇才，可惜有性格缺陷。这个挺好。喂，关先生，我是从心爱的莫莉莉。哦，我们暂时还没帮你配对好，但我有事想请你帮忙。很简单的，只需要你几分钟时间，过程愉快，对身体的影响其实比捐血还少呢。那些东西呢，你平时一个人也没什么用的，但对于我来说意义很大。是什么？是哎，没打出去，真打出去不是糗爆了。
为什么这2个字这么难说呢？我在理李顺天，是，我帮你啊。你怎么在这儿？你跟白秋倩说的话，我全都听到了。毛利，我能帮到你。长暖，一定是你了，长暖。怎么了？谁让你这么调皮上床的？其实2个人在一起，怎么会没问题？忍让一下，包容一下，肯定能解决。一定能解决。长满没送你礼物吗？戒指吗？你别以为买一只新的就能当没事发生。在我买新的之前，知不知道我找了一整天？不反省问题，找1个月都没用。你老是跟女人纠缠不清，让我怎么信你？你之前走过一次了，知不知道我用了多长时间重新相信你？你扔的在这里。你怎么找到的？这个戒指对我们来说很重要，就算我拆了这里，也要把它找出来。那为什么要买新的来骗我？看你的反应啊，果然不出所料，你又发脾气。其实我们已经结婚了，为什么还这么多疑？我跟甜蜜真的没什么。那次我们出来，她是把 Nameless 给我，当做礼物。继续。在 Scarlet Coffee Shop 那里，我看到她跟任太太走出来，我纯粹是好奇跟踪他们。然后回来，我说去买杂志，因为我不想你多疑，想太多又发脾气。还有呢？还有一次是，我跟你还没有复合的时候，我跟他吃雪糕。但是那次我在吃雪糕的过程里，我却想起你。知道我想什么？我想起我们刚刚在一起的时候，我们坐在后楼梯吃雪糕，你一盒我一盒，你吃完自己的还帮我吃。那你猜猜，如果我现在重新给你买一盒，你还吃不吃得完？跟别人吃雪糕都想起你，就能知道你在我的心目中的地位有多重要。我要汇报的已经汇报完了，我再没有事情瞒着你了。所以从今天开始，如果你有什么想不通、想知道的，问我 ，OK？ 我已经把你这个问号画成一颗心，所以从今天开始，你别指望再多心。